在台北只要花300多元，你就可以是吃到各种口味披萨、烤鸡、意大利面，甚至还有其他周边的熟食跟甜点。你看完，你会想来吃吗？大家好，我是土豆。我现在来到了松山这里了，然后在我旁边这家店，它是在台湾很有名披萨店所开设的吃到饱自助吧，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听过啦？必胜客、欢乐吧。主要少年的时阵哦，为一顿差不多好像200多块而已，吃到现在它已经涨价到300多。各位，你们听到这个价格，有没有觉得很神奇？那等一下，我们就一起去体验一下松山这间必胜客欢乐霸的表现，看它会是如何吧。Go！OK 啊，各位，我现在已经就座了。今天我们平日中午来这边消费的费用是319元，加10%服务费的。因为刚刚走进来的时候，我是觉得这里面的气味非常非常的让人怀念呢。我们等下就拿点东西来吃吧。OK 啊，各位，我刚已经先拿第一轮的料理回来了。哦，来吧，我们先用这个芝心披萨开开胃。它这个现烤披萨里面软嫩的芝心，还有它的香气，我觉得光是这种芝心呢，我就可以吃一整天了。哦，这种清爽的酸甜味道，我是觉得哦，它在我们第一轮喝这个汤，会让我们更加的开胃啊。
我们接着来到烤鸡的部分呢。谢谢你。各位，他这个蜜汁烤鸡哦。我是觉得它非常符合台湾人的饮食习惯，不会咸，然后它也不会这么的油，但是它上面有一层浓厚的蜜汁，去沾染你的舌头，它充分展现甜蜜蜜的滋味。这就是非常非常日式的章鱼小丸子。好了，我们吃完第一轮的料理，我们再去拿下一轮的料理吧。哦呀，各位啊，这一轮哦，我要跟各位示范一下什么叫做油上加油的感觉。在我们尝过原味之后，我们就拿刚刚拿的起司粉把它加下去吧。虽然说喝起来会比较有点罪恶的感觉啊，但是各位啊，如果你有来这边吃的话，不妨可以试试看。各位，撒满满满的辣酱，这样子吃，你会有格外不一样的享受啊！
我们今天来到这种欢乐吧，这种烤鸡就是要一口一块烤鸡这样塞啊，不然哦，你平常你这样子在外面单点必胜客的烤鸡啊，你要这样吃的话，真的是一个很奢侈的行为。但在这里啊，它不只提供给你一个舒服的用餐空间，而且它可以把这些平常你觉得是奢侈的东西，化为非常鲜明的一个食物啊。各位，我们能吃烤鸡吃到整手油腻腻的，这是一个非常享受的行为啊。感觉这个焗烤通细面就中规中矩了。它这个意大利面，它冰冰凉凉的，而且吃起来有一种酸甜酸甜的味道，很舒爽哎。这个贝壳面它吃起来跟早餐店的鲔鱼沙拉味道几乎一模一样。谢谢。如果你们平常有在吃早餐店的话，你应该知道我在说什么味道吧？它这个油很多，非常非常的油啊。那我们再去拿下一轮的东西来吃吧。各位，
我们拿第三轮料理回来了，我现在已经是迫不及待想要赶快吃一口酸菜沙拉了。好清爽的感觉，哦，不然刚刚好，我们吃的那一轮东西实在是非常非常的有一种很难形容的感觉。各位啊，它就空心的饼皮，吃起来格外酥脆。好，吃到这边呢，我觉得我必须要去感叹发明之星披萨的人啊。不然其实哦，你到这种吃到饱餐厅啊，看到大家吃这种披萨，就是有料的地方吃一吃啊，后面的奥比亚里就直接给它丢掉了，没有得吃的。吃烤鸡就是要吃到这样手黏黏油油的。那最后来到这个紫米甜汤的部分了吗？我说的这个甜汤哦，比起刚刚的所有料理啊，它显得是格外的清爽呢。
那等一下我们应该要吃个甜点的，因为他这边用餐时间只有90分钟了，吃完应该也差不多了。我们来到最后甜点的部分的了。哦，这没错，这个是我们在家里自己都可以做出来的布丁的。嚯嚯嚯嚯！咬下去之后啊，有一股巧克力酱的口感，就嘴巴里散开来。能坐在这个地方喝着咖啡，看着窗外的风景，非常的舒服啊。好，那等一下好，我们去结账，就去外面做结尾吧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土豆。我们现在来到了户外了，而且我身边没人。然后我们来说说今天去吃必胜客欢乐霸的想法好了啦。今天吃这个东西真的是很怀念啊，很久没吃了。它的味道、调味，还有说负担，我觉得真的。真的，我年轻的时候客披萨、客烤鸡没有得跟你客气耶，然后最后我还可以再。可是如今我今天吃到这个披萨、这个烤鸡，好不好吃一吃？然后最后再吃到那个意大利面，我真的觉得，它这个地方非常的适合聚餐呐、啊，尤其哦，现在在台北市两个蛋旁边都有欢乐吧。一个是在小巨蛋这里，然后另外一个是在拆不掉大。你知道当初这家欢乐霸让你这样吃到饱，一餐只要200多块吗？然后过了现在十几年了，它也才涨到300多块。那如果你问我说今天花300多块吃这餐，我会觉得 OK 吗？我跟你讲，在台北市，它这个消费非常的 OK 啊！而且我们今天去了小巨蛋，你停车方便，又有信用卡折抵优惠，旁边又有捷运站，还有公车站。真的，你要来这边的话，真的是交通大丈夫。好了，那各位啊，看到这边你有什么推荐的吃到饱餐厅，欢迎在底下留言告诉我，我看到就会去回复。还有，如果你喜欢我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也欢迎加入虾土豆频道会员，一起成为边缘的美食家。那我们就下个影片见啦，拜拜。